昨天，武汉跨汉江第七座过江通道汉江湾桥主线建成通车，大桥全长约2.754千米，主跨408米，桥面宽度达52.5米，是目前汉江上最宽和跨度最大的桥梁，也是武汉首座矮塔单索面斜拉桥。主桥面设计双向八车道，通车后使得桥口、江汉、东西湖、汉阳和转口五个区之间形成便捷交通网络。